一进场满面笑容，蓝营中常委频频向傅昆萁祝贺，因为民众党自推黄珊珊参选，让韩国瑜当选几率大增。党主席朱立伦再强调，祭出最严格党纪，一票都不能跑。明天是一个里程碑，把我们政党的力量表现出来，每一票都呈现在国人的面前。我们国民党会祭出最严格的党纪，绝不容许任何的跑票。眼看立院龙头这一仗就快打赢，国民党也继续释出善意，未来立院愿意展开蓝白合2.0，能够忠诚的做反对党，国民党深刻的表达这个祝福，甚至招委的选举，我们都愿意释出最大的善意，来跟民众党全面的来合作。不过另一头，民进党团两大巨头总召柯建铭和游锡堃早早被传出有嫌隙，这回似乎也看法不一。这段时间来，他只是在演一场，声量很大，然后呢戏剧张力很大，但是结果大家都很清楚他在讲什么话，那就保送韩国瑜嘛，这很清楚嘛，那是沆瀣一气嘛，共同沉沦嘛。尊重啊，我们的尊重，因为我们是民主国家嘛。那会不会觉得有点真心换决心的感觉？没有这个问题，派系所绑架，没有这回事。游锡堃连任几率渺茫，要阻止韩国瑜当上院长，只剩下票投黄珊珊。不过柯建铭怒呛不可能，这不怎么有可能？不要啊、哦，我们很清楚吧，就是啊，刘、院长跟蔡副院长，我当时的话，你往电脑看就好了。我的新衣已经不是新衣，也不要再演了。柯建铭三句话不离酸，民众党绿白撕破脸，游锡堃连任机会微乎其微，蓝绿立院战场，国民党有机会先声夺人。欢迎新闻林博翰、叶玉娜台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